10月份坐飞机千万不能发出声音，就连放个屁也不行。一个小伙偏不信邪，下一秒。 旁边的00后帅哥吓得放下东西，机长再次提醒大家不要发出声音。可是，就这样，还有作死的女孩大声打电话，空姐一把夺过手机丢进水壶。这时，一个小孩尿湿了裤子，在哇哇大哭。空姐只一个动作就让小孩安静了下来，拯救了这对母子。这时，一个油腻男子竟然把30年没洗的香港脚放在大妈边上，这也太恶心了。没想到男子放了个屁，也被怪物抓走了，这可把旁边养鹦鹉的帅哥吓坏了。他的鹦鹉是个话痨，他让鹦鹉不要说话，但是。 旁边的大叔瑟瑟发抖，举起手示意于不会说话。空姐这时说道：“如果点赞关注，发送狗头护体，怪物就有可能放你一马。”之后乘客都乖乖听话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在公共场合要注意素质，不能大声喧哗。那话说回来了，为什么空姐说话就没事呢 ？We know you have choices when you travel, so thank you for choosing us. The only airline with silence guaranteed.